铆钉，把它铆上去，隔的距离大概是40公分，一面3根，完了这面是有个铁，这就不需要铆了。完了，我们拿干壁钉直接把我们这个实木板固定在这个龙骨上就可以。转在一块儿。啊。哎呀，火大点儿。我们用这3个拉姆，又加垫了个垫片，这个小垫片，你看，这铆上去。铆钉应该够了，其实没问题。够了，它多结实呀！那板子那么轻。扣上，作为一个扣子，像个小扣子。这不就是这吗？那你要咋弄？买的这个是3.2乘8的，当初想是拿这个钻头这儿钻个孔，把这个切进去，就是个平的，把螺丝打进去。但是现在存在个问题是，我这扣儿买的大了，孔有点小，所以说没办法。市场上今天下午转了一下午，规格都是我这个3乘2阶种，就没有别的种。只能在网上买，那我又等不了，所以我只能把这个扣打成明扣了。其实明扣也不难看，自我安慰一下嘛。像小珍珠。本来之前计划一下给你变了风格了。计划的是平扣，不会突出来，但是现在没办法。那也比没有好看。没有的话，你看就是没有这太粗糙了。干壁钉的帽子大，钻石的帽小，所以它就老掉。我们把这个换成这个干壁钉，干壁钉就是本身它就是打这个做隔断用的时候打那个石膏板和这个轻钢龙骨，所以我们就换一下，把它换。头大挂得紧。对，它那个挂不住嘛。嗯。我们用的是5乘3的拉钉，把轻钢龙骨固定在这个上面。这轻钢龙骨厚也是有1.0吧，他说1.2，我感觉不够，把这个固定上。这样子的话，它不会因为螺丝松了什么的晃动，它这整体是比较结实，把这铆钉铆上去。来了，这个漏斗是要配合容器一起组装的。哎呀，好爸爸，饼干这场巧克力的衣服出来了，是不是很诱人呢？好，接着真好爸爸，真好，放进订阅我们哟。好，下期再见吧，拜拜。太有就很结实，拽不动。咱的本质就轻，2个这就足够了。把这个轻钢龙骨打上了，这个可能今天做不完了。完了，现在是有个问题是犯了难了。之前的方案，我们这个美的这个滚筒洗衣机，就是这种小壁挂机，像我这个地方挂。但是现在想把这个变一下，我看放哪儿合适。他一直在考虑这个方案，犯了难了。这上面这些地方都有龙骨。到这个收口的这个分那个木板的地方，它没有龙骨，我们拿那个铆钉给它铆上去，弄了这瘪铁，这给它封上去，那个龙骨给它打上去。拆的时候
可好拆了，刷刷的拆下来。好了，都是拿钻尾丝拧，直接拧在铁里头。以前的孔位对不上。我们上午是有事儿没过来，本来今天想把这板都封完，那没办法。好了，这里掉不下来，结实了。这个点子搞定了啊！把线我们已经到这儿，从这个下面的逆变器，看见没？都是穿的，走的软管，走这个空调里头，完了穿过来，外面把风。这板昨天封那块儿，今天还没有封，这边还是这样。顶上就是这打了一个龙骨，今天没干多少活，但是这活比较难干，看着不出容易，活，费力。哎呀，这个顶棚是终于安上去了，真费个劲了。这是我们自己做的硬包，现在不早了，明天再干吧。好了，我们今天先这样，再见。